你有想过希特勒其实超懂行销吗？他卖的不是日常用品，而是纳粹这个极端思想。但他不只成功把纳粹推广到全国，甚至一直到现代，纳粹的影响力都没有消失。到底希特勒是怎么成功行销纳粹的极端思想呢？这一集让我们来了解希特勒怎么精准抓住人民的痛点，打造出纳粹这个品牌，并且让当时的德国人对他的品牌买单。如果喜欢我们的人物故事，欢迎你现在就按赞订阅我们的频道。希特勒为什么能成功行销纳粹思想呢？首先，我们要先来了解希特勒的市场，也就是当时的德国社会出了什么状况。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之后，1919年，各国代表聚集在法国，签订了凡尔赛条约。这份文件认定德国要为一战的爆发负起全部的战争责任，所以德国必须支付相当于10万吨黄金的赔款。这笔庞大的债务最后花了将近1个世纪的时间，才在2010年全部付清。但是德国付出的代价不只是金钱，凡尔赛条约还让德国失去了大约13%的领土，并且必须大幅度的解除武装，还被禁止征兵，也不能再拥有坦克、飞机跟潜水艇，以免再度有力量发动战争。凡尔赛条约割地又赔款的屈辱要求，让希特勒跟很多德国人觉得不能接受。明明在一战之前，德意志帝国是新兴起的强大国家，军事实力已经强到让欧洲国家感到威胁，怎么可能在一战投降转型成民主的威玛共和政府，还输得这么彻底跟丢脸呢？于是，在当时的德国社会当中，开始流传一个叫做“背后捅刀”的阴谋论。支持者声称，德国其实并没有输掉一战，是因为自由主义者、共产主义者、社会主义者跟犹太人从内部搞政治破坏，背叛国家，才让德国变成一战的罪魁祸首。希特勒跟很多德国人都相信背后捅刀的阴谋论，并且对犹太人跟共产主义者非常愤怒。不幸的是，除了凡尔赛条约带来的打击，德国接下来还经历严重的通货膨胀。工人在领到薪水的1个小时之内就要花掉，不然就会马上贬值。本来一条250马克的面包，在10个月之内价格就飙涨到2000亿马克，钞票几乎变得跟废纸一样。虽然后来德国靠着美国的贷款帮助，还有推动货币改革，成功控制了通货膨胀，但是当1929年华尔街崩盘的时候，德国的经济也因为经济大萧条的影响，再次跌入谷底。经济崩盘之后，银行跟工厂开始被迫关闭，失业人数很快就达到600万人，饥荒更让人民变得越来越绝望。在这种情况之下，德国政府不但没能有效解决问题，反而把政府开支、工资跟失业救济金的预算砍掉，让人民的生活更加水深火热，也对政府失去信心。这个时候，对民主政府失望的人民开始把注意力转到极左翼的共产党或者是极右翼的纳粹党身上，期待他们可以带领人民脱离苦海。当德国社会中因为战败、经济崩溃等原因弥漫着屈辱、绝望、愤怒的情绪时，亲身经历一切、对社会氛围很了解的希特勒知道这个时候人民需要的是脱离经济大萧条的深渊，重建民族自信，还有让德国再次强大的承诺。那么看到机会的希特勒是怎么抓住人民的痛点，成功把纳粹的品牌建立起来呢？希特勒在1919年加入了右翼政党德国工人党，在这里他找到志同道合的好伙伴。希特勒强大的个人魅力跟演讲技巧，更让他很快成为领袖，并带着党员以纳粹党之名重新出发。有了纳粹这个品牌之后，希特勒又是怎么建立品牌形象跟定位呢？在希特勒的带领之下，纳粹党推出了25点纲领，向民众宣传他们的主张。这些主张包括要废除凡尔赛条约，让所有德语民族统一在一个国家，还有德国不需要有民主，而是需要手握所有大权的领袖。纳粹党也大力宣传雅利安人最优等，以及共产党跟犹太人是国家危害等想法。纳粹党推出来这些主张，很精准地利用了德国社会面对的问题，来引起人民的共鸣。希特勒很清楚，很多德国人对威玛共和政府感到不满，
因为他们签下了凡尔赛条约，害国家承受不公平的赔偿条件，又无法解决通膨或失业问题。流传已久的背后捅刀阴谋论，也让人民更容易接受纳粹党的主张，认为犹太人是德国所有问题的来源。但是要让品牌形象清晰好推广，除了品牌定位打中人心之外，一个清楚好记的视觉符号也是不可或缺的要素。希特勒相信，一个强而有力的符号可以把人民团结起来，一起推广纳粹的信念。在自传《我的奋斗》里面，希特勒就说他亲自设计了纳粹的旗帜，并替这个视觉符号赋予意义。纳粹的旗帜由红色底色、白色圆圈，还有旋转45度的黑色万字符号组成。根据希特勒的说法，红色代表社会运动的理念，白色则是代表民族主义理念，黑色万字符号除了是纳粹党的党徽，也代表了为了雅利安人胜利而奋斗的使命。红、白、黑三个颜色也正好是德意志帝国国旗的代表色。那创造出醒目的视觉符号之后，纳粹党更让这个符号铺天盖地地出现在选举海报、臂章、军事组织跟其他组织的徽章上，让大众更容易对品牌留下印象。而正是因为纳粹这个品牌的定位打中了德国人心中的痛点，鲜明的视觉形象也帮助了理念的宣传。这些因素让纳粹的吸引力非常惊人，因此在不到3年的时间里，党员的人数就从大约2000人增加到2万人。但是建立一个拥有2万粉丝的品牌并不是希特勒的终极目标。接下来他又是透过什么行销方法让纳粹可以成功推广到全国呢？前面我们有提过，希特勒是一个非常有个人魅力、讲话也非常有号召力的人，所以纳粹党也好好的利用了这一点，大量的在全国各地举办造势活动，并且派出希特勒演讲来宣传纳粹这个品牌。但是希特勒的魔力在哪里呢？据说他有一些固定的演讲手法，比如说希特勒演讲集会都会选在晚上举行，一方面是这个时间点让集会显得更加重要，另一方面，则是因为经过白天的辛劳，群众到了晚上都已经有点疲倦，这个时候会更容易接受演说者的暗示。第二个手法，则是在演讲的流程上，会先让次要人物登台暖场。这个次要人物会先跟群众闲话家常，开玩笑，来让群众放下戒心。接下来，次要人物就会帮主角铺梗跟营造气氛，比如说闲聊的内容就会开始提到人民的灾难，国家在往恶劣的方向走，甚至也会攻击敌对政党。不过，在攻击方式上面有一个秘诀。希特勒认为，对于敌对政党的政见，不用太在意事实，只要给民众像是对或错、爱国或卖国这种简单的答案就好。而等到前置作业都准备好，接下来才是主角希特勒登场的时机，而且他会用戏剧化的方式登场。比如说，希特勒会先搭飞机降落到会场附近，再换成汽车，在所有人的目光当中进场。希特勒上台之后，还会先保持沉默，营造情绪，再慢慢开始运用丰富的肢体语言，搭配耸动但简单好懂的用词，让全场民众的情绪跟着他的演讲起舞。而透过这些集会，希特勒想要告诉群众一个清楚的讯息，那就是纳粹党可以解决他们所有的问题。虽然希特勒没有解释要怎么解决问题，但是对深陷绝望中的德国人民来说，这样的保证正是他们希望听到的答案。针对不能参加集会的人，纳粹党则是利用媒体的力量来行销自己。当时无线电技术刚刚发明，广播因此成为新兴起的媒体，而且广播听众的成长速度非常惊人哦。1923年的德国还只有467名听众，到了1932年的时候，付费订阅的广播用户已经超过400万人，免费用户也有400万人左右。广播的普遍性让希特勒的重要谈话可以传播给更多的受众。海报也是行销纳粹的有力工具之一。当时的海报艺术，不管在德国国内或国外，都被认为是一种相当引人注目的媒介。希特勒跟他的伙伴也找到了海报的吸睛公式，通常只要图案醒目、文字简洁、讯息清晰，就能让纳粹的宣传海报脱颖而出。而且纳粹的宣传很了解不同的客群要用不同的宣传方式，而这也是他们能赢得大众支持的原因之一。大
大量的造势演讲、广播跟海报等媒体的运用，再加上纳粹还控制了一些用来宣传的报纸。希特勒的自传《我的奋斗》也在推广纳粹思想上颇有帮助。这些行销推广方式，成功的把纳粹打造成具全国知名度的品牌。得到大量民众支持的纳粹党，更成功的在选举当中得到足够的选票。1932年成为德国国会中的第一大党，也让希特勒合法的当上总理，成为除了总统之外地位最高的人。但一直到这里，都还不是希特勒的终点。还记得纳粹的主张里有一项是德国不需要有民主，而是需要手握所有大权的领袖吗？为了让纳粹这个品牌可以独占市场，希特勒想要让国会投票，赋予他自由立法、随心所欲统治国家的权利。但是希特勒也知道，这个很明显是要走向独裁的计划，不可能经由民主的程序达成。所以他一方面恐吓一些国会议员，阻止他们投票反对；另外一方面则是逮捕部分议员，让他们没有办法出席投票。这些手段最终让国会通过了授权法案。希特勒从此可以任意通过他想要的法律。等到年迈的总统去世之后，希特勒的最后一步就是把总统跟总理的权力都抓在自己手上，并自封为元首。从此，纳粹这个品牌终于完成了独占市场的目标。希特勒成功把纳粹行销全国之后，种族主义跟反犹太主义的主张，最终导致了第二次世界大战的发生，也造成大约600万名犹太人死于非命的悲剧。因此，在二战战后有很长一段时间，纳粹这个名词在德国成为禁忌。经过2次大战的惨痛经验，德国人学会有意识地跟种族主义还有反犹太主义保持距离，生怕纳粹的幽灵卷土重来。但是近年来欧债危机带来的经济负成长、失业率上升，还有因为伊斯兰国扩张跟内战产生的难民危机，促成了德国另类选择党的兴起。这个原本只主张退出欧元区的政党，靠着强硬的反移民跟右翼民粹主义立场，一步步扩大政治影响力。另类选择党的政治人物比约恩·霍克曾经因为使用纳粹口号2度被罚款。该政党还主张公民身份应该以血统为基础，即使这些行为跟主张会让人联想到纳粹，都没有让另类选择党的支持度受到影响。不止在2025年初的德国国会大选一跃成为第2大党。根据 Politico 的报道，一份在2025年8月出炉的民调显示，另类选择党已经成为德国最受欢迎的政党。从这些结果看起来，希特勒当年行销纳粹的手法，到现在似乎还有一定程度的吸引力。德国经历过纳粹的沉重教训之后，在1949年通过的新宪法里面有规定，如果某个政党用激进而且具攻击性的行动，蓄意破坏德国自由民主基本秩序的运作，这个政党就会被宪法法院取缔。Die AfD ist als gesichert rechtsextremistische Partei einzustufen. Denn die AfD verfolgt erwiesenermaßen Bestrebungen gegen die freiheitlich-demokratische Grundordnung. Die AfD vertritt einen ethnischen Volksbegriff, mit dem ganze Bevölkerungsgruppen diskriminiert werden. Bürgerinnen und Bürger mit Migrationsgeschichte werden als Deutsche zweiter Klasse behandelt. 目前，德国联邦宪法保护局经过3年的调查，在2025年5月宣布将另类选择党列为明确的极右翼。接下来，如果启动政党取缔程序，宪法法庭也认定违宪的话，另类选择党将面临被强制解散的命运。虽然另类选择党的未来还不明朗，但是德国的主流政党都明确表示拒绝跟该党联手执政。这种封锁在德国被称为防火墙，是德国政府压制被贴上极端标签政党的应对方式。然而，现任德国总理梅尔茨在2025年大选之前，曾经靠着另类选择党的支持，通过一项主张严厉打击移民的提案，显示在争取选票的诱因之下，主流政党也有可能跟极右翼合作。德国接下来能够靠着战后建立起来的机制，守护德国的民主不受极端思想影响，还是希特勒的行销手段能够继续发挥影响力，帮助极端政党继续壮大，得到更多的民意支持，还有待我们继续观察。国际大人物，我们下集见。跟大家分享一个冷知识，
1930年代的德国家庭能够家家几乎都有收音机来听广播，背后的关键人物也是希特勒。因为纳粹意识到广播宣传的重要性，所以当希特勒当上总理之后，就要求德国制造商赶快研发便宜的收音机。纳粹催生的第一款收音机呢，型号被命名为 VE301。V1 代表德文里的人民的收音机的缩写，而数字呢，则是代表希特勒就任总理的1月30号。那因为欧洲的日期排列方式通常是日期在月份之前，所以数字才会是301。最后，欢迎大家用“咱跟你说”这个 hashtag 在影片下方留言分享你的看法，也欢迎继续许愿想看的人物故事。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还不错，也请分享影片、订阅频道，也可以加入会员支持我们。最后，要特别感谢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有你们的支持，可以让我们走得更远。